啊，快！我的妈，太香了！在瑞丽中缅集市大门口，一到晚上，有一只小山羊坐电动车来上班，专门负责吱哇乱叫。而且我觉得他们的羊肉串比人家牛肉还实在得多。羊肉多少一串啊？大串是5块，小串3块，个啥？羊皮是3块，羊肝2块一串。那么大一串，一串顶5串。这个眼神刁钻的男人，号称瑞丽嘎羊第一刀。一头羊得3下2处啊，迅速分解，切成小块，300多度的高温炙烤，鲜乳迅速焦脆，锁住内部的鲜嫩。羊油滋出来以后，烤到8面金黄，撒上孜然辣椒面，真的绝啊！狂风暴雨都要来这几串。开忙的时候，铁人都是自己动手烤，冒着香气的烟子，飘了半个瑞丽都是香的。朋友们，除了个旁边的劳斯莱斯大 G，顿时羊入味。那么新鲜的羊肉上，糯香、油香，没有膻味，羊皮更糯，有点弹牙。这个羊肝嫩，没有什么腥味，有杆子那种香味。羊肝更板扎，又香又嫩又嚼，再包点生菜，简直要起飞了。还有一种小大饼，包一串肉、黄瓜、蔬菜，可以点这个特色鸡蛋酱，还是很板扎的。北宋的羊肉汤，热乎乎的来一碗，在这个下雨天真的很舒服。就算是刚被甩，也很快会被美食治愈。但该说不说呢，这个羊肉串呢，应该是真羊肉了吧？